你帮我个忙呗，干嘛呀？你帮我洗下澡呗。我的手受伤了，我就不能碰水，要不然我就自己洗了。不是这……哎呀，我这就帮我一下，我就手怕那个什么，遇水又发炎，再严重了，你帮我一下，要不麻烦你了，行那行吧。不？哎呦。你嗯，过来呀、嗯，咋的？过来呀、啊，找不着是不？啊，这儿呢。干枣。啊！啊，红枣补血的。啊，就是我朋友给我买的，说可甜了他家。啊，啊，行，这那枣应该能挺干，你冲一下就行。行。嗯。你这就磕头。磕头，你看看我这，我这这么这棍儿坏了。就简单冲一下就行，过下水就行，它就可能有一层浮灰啥的。嗯，你今天这个裙子它是属于，就这色儿的呗，我以为对呀、埋啊，汰了呢，就啊。这色儿的。来，让我们洗澡甜吧。啊，嗯，挺甜，你也尝一尝，还是长得很好吃，什么？嗯，补气血，嗯，确实挺好吃。哎，好了，渴了。我看你是不是挺喜欢他的呀？嗯。那你今天你就把他给抱走，搂他睡觉呗，让他陪你呗，行吗？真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听说喝水的嘛，他今天该吃饭也吃了，该拉粑也拉了。那等他喝完呢，还是我先给抱走啊？那等他喝完了呗。那我就给他抱走啦。啊，行，你抱走吧，让他陪行，你吧。那跟爸爸说拜拜吧，今晚就跟我睡啦。走啦。哎，那个华子他是小公猫，小母猫它小公猫，啊？那他几岁啦？它2岁半了，咋的了？啊，没事儿，我合计问问他做绝育没，然后做没做呀？啊，做完了，它那个去年做的，啊，去年啊，你就做放的。心吧，你就放心啊，抱不着是睡觉吧。我朋友不是开宠物店的吗？我合计他没做绝育，送我朋友那还便宜，那做完了就没事儿了。行。你帮我开下门啊，呗，我过来先。那我走了，行，你走吧，拜拜拜，拜。晚安。